因为我小时候跟文蔚也很像，我小时候就是特别乖巧，不怎么说话，很邻家的一个青春美少女。然后，哎，等一下，青春美少女就算了，那个年代看不出来。有一年那个暑假的时候，我们家就是突然有一本那个旗帜大兵老师的那个相声小品碟，看了旗帜大兵老师的相声之后，就改变了我人生的轨迹。我就明白了，就是如果想让人家喜欢你，你就要做一个搞笑的人，给人家带来快乐，大家都会喜欢你。对，所以从此之后我就变成了一个谐星。择偶标准都变化了吧？真的，就是我就喜欢长得丑的、有才华的，比如说像杨迪。谢谢。那你还喜欢海涛？你的意思说海涛比杨迪还丑，但是他却喜欢上了比我更丑的那个啊。不，你比他丑一点。但是打狗吧。没有，哎，但是我跟你说，别人问过我说，维维和杨迪你会选谁？哎，我不丑啊。有病啊。我选杨迪。真的假的？为什么？杨迪若和薛之谦怎么样？你选我？当然是选薛之谦。我又不傻，是不是？我心中一直很想成为一个非常优雅的双语主持人，就是因为一个人吴小莉老师。哦，长大了之后就去了一个选美，最后进入前十的时候被淘汰了，因为前三是可以直接进入到凤凰去当他们的主播，没进去嘛，我就在一个很狭小的房间开始哭了起来。出来的时候一下子就碰到了我人生的偶像吴小莉老师，他说了一句话我现在都记得。这有什么了不起的，走到我们家做保姆去。不不不不，你那句话还过分是吗？那句话是，姑娘，你要真的想来我们台做主持人，好好修炼自己，没有一个女主持是选美出来的。我就是选美出来的。不是，是吴小莉老师说，是吴小莉老师说的。听到没？是吴小莉老师说的。你要找这儿去找吴小莉老师。孟晨，你是一颗谐星。我们俩都被黑成这样了，就不要互黑了，好吗？谐星，我是谐星。没什么大不了的，去我们家做保姆吧。我的齐梦老师其实也是在叫葵花宝典，对不对？我小时候根本就不是这样的，好吗？哦，真的吗？对，是啊。我当时听到了一首歌，是那英的《梦醒了》。我那时候还没接触流行乐，四五年级的时候还没有同学在听这种流行乐。听到这首歌的时候，我就觉得，哇，这歌怎么这么好听？看到它的词曲作者是袁惟仁，小胖。对，在上课的时候，我记得很印象很深刻，我就耳机里挂了一只耳机，但是在听《梦醒了》。老师在上面上课的时候，我在下面流泪。哦，就他写的太深入人心了，就好感人。后来我写歌有很大一部分是因为是受他的祈祷。祈祷什么啦？向前看。我们都有原始冲动的启蒙老师啊，就是那方面的。你说的就是青春期启蒙。这里可有女生在啊，你别乱。很多男生啊，包括我啊，他那方面的启蒙老师是赵忠祥老师。哇，你好变态啊！因为你没有别的途径嘛，你就看那些星星那些。对对对，大象啊、马啊那些。哦。春天到了，万物复苏。小时候你知道爸爸妈妈不在家会偷看电视吗？打开之后看，你就会揣摩，哦，是这样的。我们从小是缺失这方面教育的啊，其实应该有一个正确的引导。那个时候上生理卫生课呀，挂一张图，男性身体，女同志走了。没有，我们那个时候已经是录像带了。你自己放的吧？哪里有，小的演播厅，然后女生出去，男生上半节课，女生上半节课。东西根本就不用躲躲藏藏的。我妈给我的书也是动物世界吗？有一个板块叫赵医生帮你忙，你知道吗？妈妈从小就觉得你会得病。妈妈说，看着孩子这个面相，这皮肤以后可能用得到赵医生。防患于未然嘛。其中的细节描写得特别清楚，我那段时间老跟我爸争着去看这个书。你爸也要赵医生啊？一个板块讲的是那个，一个板块讲的是这个，后来发现了就不让看了。你呢？我一般都是靠自己。靠自己？哎呦，男人嘛，成家立业当然是靠自己了，有问题吗？我有哥哥嘛，他跟他的好朋友在家里有的时候聊天，那你就会去偷偷的去听一下，但是似懂非懂。其实呢，我觉得像这样的教育啊，这其实还挺缺乏的，应该让小孩子意识到男生女生有什么不同，有什么一样，怎么样做是最健康的、最安全的。除了是认识彼此的身体之外哦，最重要的是尊重对方的身体。对，这个是才是启蒙教育最重要的一个目的。其实我觉得这个真的是有必要的。你不懂的时候，你就会去做出很错误的判断。我三年级就去强吻一个学生，结果就是被吃批斗，吻嘴巴。对，我就是去真的是就是强吻一个小女生，然后我爸爸被我打得不行，
因为缺乏那样的教育，我就不知道为什么。看电视里说，哎，那两个人接吻嘛，很正常。那我觉得接吻是 OK 的，对不对？就表示喜欢的一种方式，我管他，我冲上去，哇，到操场去就找到一个喜欢的就亲。巧的是，这个女生今天就在我们的现场。现场别吓我，被你吻过之后。我也有启蒙老师啊，美乐姐要讲什么？我有点紧张。不同的启蒙，我们村里面老师来叫我去学了演戏，我演过那个《智取威虎山》里面小长波，《智取威虎山》红十娘主角胡千华，你唱一下嘛？有没有唱段？八年前，后面找回来了，厉害、啊！有哎，有哎。哇，可以哦，见好就收，耶！好，维维啊，总结一下吧。我提议，主动发现生活中无处不在的启蒙老师，才会让生活更完美。我们经常说这样的一句话，叫做"处处留心皆学问"，天地间的万事万物都有可能成为你人生当中最重要的那个启迪的老师。如果大家都想到了自己的人生方方面面的启蒙老师，而且对他心存感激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拍手通过，好不好？通过，恭喜维维今天可以进入到王牌特工的候选当中。本局会议由一片等于一整瓶精华液的韩束黑面膜独家冠名，感谢曲屏专业级双摄乐享非凡 vivo 新旗舰 Xplay 6特约赞助播出，感谢浓郁顺滑超好喝的宇宙美味安慕希酸奶赞助播出，感谢有事没事整点乐事的乐事薯片赞助播出，感谢搭载氨基星互联火星不费心的实力派雪佛兰探界者赞助播出。好了，现在呢，我们要告诉大家，地球上的众多情报呢，都已经在微博故事当中呈现了，关注就有可能更多的新发现。接下来我们继续提案啊，来姑姑，那我就要提小昭。我觉得像我们这种武侠人士，行走江湖，出门在外最重要的一件事是报上大名，所以接下来我的提案就是跟名字有关。我发现每个地球人的名字背后都有故事。你的名字有什么来历？我妈在怀孕的时候，我爸呢就是做了一个梦。不在家。哦，在家，在家，在家。然后呢，就梦见在我们那个村啊，长很大很大的水，就和天一样高。突然一道闪电，哇，打了一下。这闪电好破呀！破。打完之后，天上那个云就开了，突然有一条金龙。从天而降，你确定你爸爸不是做的一个金龙鱼广告的歌手吗？那你应该叫沈金龙啊！不是，你听我讲，我爸就说是不是就是有寓意的？不管以后我们生出来的是儿子或者是女儿，我们都叫沈梦辰，就是做梦梦见了一条龙。维维你呢？其实我一直也都疑惑，后来我长大了我才知道，因为我妈怀我的时候，我妈我爸要离婚，可是我生出来也还是离婚了。你为什么不叫刘不离呢？什么玩意刘不离啊？你怎么那么没有文化呢？后来我给自己改了一个名，就叫刘样焕，我又改名了，叫刘彦辰。因为我觉得，你看，为刘维啊，就感觉比较地气；为彦辰，就感觉比较高级。后来我就发现，你改了名字，别人更记不住你。于是我就叫了刘维，结果你看，叫了刘维之后，还是飞黄腾达了。现场没什么人鼓掌。我飞黄腾达了，可能还不够，加油！耶耶。朱桢，朱桢这个"桢"字其实用的比较少。哎，我这个真的。这次因为我这个真呢是我爷爷给我起的，我爷爷是个画家，我爷爷叫朱梅村，然后舅舅叫朱梅村，但我爷爷的舅舅很有名，叫吴湖帆。吴湖帆啊，在民国时期，当时呢整个海派画派里面有叫三吴一冯，算是四大天王。